我和川普无二无别，一念起我就是总统，一念起我就是世界首富，一念起我拯救全世界人类于水火之中。好好的一个人，结果修成这样了。我们继续学习杂含卷13第313经。经法指有个法门，有个诀窍，从相而于经法，指成就的诀窍，成就的法门。义信不是靠相信，不是靠信心，不是说信我者得永生，凡有怀疑你就得下去。师尊不搞这一套。义指不依靠，意欲不是靠兴趣，不是靠喜好，比如有人喜欢绿度母，喜欢观音姐姐，喜欢哪个法门，跟这个无关。译文不是靠传闻，靠听谁下个结论，我说是就是，我说不是就不是。来，你挣了个苹果，我给你发个苹果，以之认证，以之鼓励。你挣了4个，我给你发4个梨。异行思维不是靠逻辑推理，不是靠思辨。意见审地人不是靠认可某种见解。当时师尊跟比丘们说，有个成就的法门，不是靠信心，不是靠你的喜欢，不是靠传闻，不是靠思辨，不是靠你持有什么见解，而你能自证知之，我身已尽，放行已立，所作皆办，知之不受后有。请世尊为我们详细讲解。你们认真听，好好思考。这段翻译的有点绕，大意和前一篇类似。当眼睛看到色尘时，他如实知道，他只是看到色尘，并没有产生贪嗔痴。当眼睛看到色尘时，他如实知道，他看到色尘，同时也有贪嗔痴。比丘们，你们认为这是靠信心，是靠你们的喜欢，是靠传闻，是靠思辨，是靠你们持有什么见解而知道的吗？不是的，世尊。运用这个法门，就能如实知道自己的状况吗？是的，世尊。6根都是这样，也就是当看到只是看到，当听到只是听到，当感受到只是感受到。有贪嗔痴时知道有贪嗔痴，没有贪嗔痴时知道没有贪嗔痴，知道之后就不再继续抓取，这就是成就的法门。不是靠信心，不是靠你的喜欢，不是靠传闻，不是靠思辨，不是靠你持有什么见解，而你能自证知之，我身已尽，放行已立，所作皆办，知之不受后有。星球里有会员问我，现实中最大的问题是没办法保持中立的看，没有经过训练的凡人，一看到喜欢的就会把自己带进去，没办法做到觉知。当你喜欢的时候，你知道自己喜欢吗？当你追逐的时候，你知道自己在追逐吗？当你追逐的时候，你知道自己不管不顾吗？都知道的，只是有时候我们会故意忽略，知道之后标记你在贪求，你在生气，你在追逐，你在不管不顾。之前我们有说过写观心作业，你可以观察引发情绪的观念是什么。如果一再又进入同样的模式，那就继续观察，抽丝剥茧，层层深入，看看到底是什么观念在驱使你。比如就是喜欢看黄片，看黄片会上瘾，你清楚吗？大脑里的电信号会告诉你，追呀，继续爽呀，人生得意须尽欢呀，再撸一把。这是基因里自带的繁衍冲动，这冲动还自带奖励机制，自己就能给自己点赞转发关注，自己就能把自己爽到，这就是成瘾，那你欲罢不能。看清之后，放松那份可爱，不管你用什么方式，这就是靠你日常的练习，你可以观无常，可以冥想，可以转移你的专注点，逐步从其中脱离出来。这些就像肌肉一样，是日常训练才能得到的。好，314经，这就是刚才说的意思了。315经，如果6根对6尘有可爱，就有生老病死；如果没有可爱，就没有生老病死。316经，眼睛当然是无常的啦，我过去视力一直正常，不用戴眼镜，现在字小一点就看不清楚，开始要戴老花镜了。20年前我还是一个风度翩翩的美少年，四处求法，现在路上遇到个小宝宝都喊我爷爷。我这么显老吗？不，我心态还很年轻。317经，生活的逼迫只有当你被按在地上摩擦的时候，你才能体会到
想当年马老师多风光，中国有谁不识马老师？他指点江山，激扬文字，接着就被按在地上摩擦了，蛰伏了好几年，最近又被接见了。当你能的时候，你觉得自己就是宇宙中心，看不到无常，看不到逼迫。好了伤疤又容易忘了疼，我们都容易这样。318经也是类似的。319经，声闻音译是奢提苏那，是当时的大婆罗门之一，担任宫廷的祭祀。当时声闻婆罗门来拜访世尊，婆罗门问：乔达摩，您所说的一切究竟指什么？所谓的一切指的是12处，也就是眼根和色尘，耳根和声尘，鼻根和香尘，舌根和味尘，身根和触尘，意根和法尘，这6根和6尘的交互作用合称为一切。如果有人说这不是一切，沙门乔达摩所说的一切不正确，自己另立一个一切的概念，这样的人只是在空谈，如果追问几句他就无法回答，反而会增加自己的疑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超出了他的认知范围。这里比较难理解的就是意根和法尘，之后会详细说明。320经，声闻婆罗门又来请教什么是一切有，跟上一篇类似，除了6根6尘，再加上6识6处6受。321经也类似，略过。322经，当时有一比丘来向世尊请教，他问：世尊，您曾说过眼内入处，但没有详细说明，那什么是眼内入处呢？有对有在性的物质性的，能和其他事物产生相互作用。所谓眼内6处，是由地水火风4大构成的清净物质，这种物质肉眼无法看见，是在性的，能和其他事物产生相互作用。耳鼻舌身这4个内6处也是同样的道理。有人可能会说，这不是睁眼说瞎话吗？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舌头、身体我能看得到呀，为什么说不可见？4大所造净色并不是指这个眼球，如果简单理解，可以理解成视觉神经、听觉神经、味觉神经。在2500年前的古印度，世尊已经开始研究眼睛、耳朵、鼻子这些器官的功能机理。虽然以现代的眼光来看，说得很笼统，当然那个时代这是非常超前的。而且我们现在对6根的认识，跟2500年前相比还有局限性。我们现在通常理解眼睛就是眼根，或者视觉神经是眼根，这只是人类和动物，其实并不准确。之前已经做过2期濒死体验的内容了，比如濒死的时候，像在心脏骤停、昏迷的时候，这个肉身的眼睛并不工作，但大量的案例都描述他们就像漂浮在空中，仍然能看见当时的场景，而且跟通过这个肉身看见、听见的感受有差异，有时还能感受到别人的想法。那他们的眼根、耳根、身根是怎么运作的呢？这是个问题。目前科学的解释是，濒死体验可能和大脑缺氧或大脑神经元异常放电活动有关。视觉皮层被激活，大脑视觉皮层可能会释放谷氨酸，产生幻觉，模拟看见的感觉，类似做梦，这也只是记忆或者潜意识重组。大脑缺氧可能会有影响，但有太多的濒死体验案例了，这样的解释在很多地方无法说通，包括盲人在濒死时突然能看见，还有其他一些超常感知，这些目前都还是谜，而且跟每一位都有切身的关系。不管你信仰什么，在这方面还是抱着开放的心态，这样对你会更有利。世尊，您说的意内入处，能为我详细解说吗？意内6处也称为心或者意识，这些不是物质性的，也无法被直接看到，非在性的，这就是意内6处。传统的说法认为这个心是心脏，我的心好痛呀。根据现代脑神经学的研究，意根就是大脑，人类最特殊的功能体现在前额叶皮层，包括大脑的 DMN 默认模式网络，就在这里让我们觉得有个自我。世尊，您说的色尘是外入处，这是指什么呢？
由四大组成的物质现象，比如山河大地、身体形貌等等，这些能被看见、感知、有自爱性的，称为色尘，是外入处。那生尘是外入处，这是指什么呢？由四大产生的波动现象，像风声、人声等，虽然不可见，但能通过听觉感知。香尘、味尘也是同理。世尊，触尘是外入处，这是指什么呢？由地水火风四大本身，以及由四大产生的综合作用，比如冷热、软硬等特性，这些虽然看不到，却能被触觉感知，称为触尘，是外入处。世尊，法尘是外入处，这是指什么呢11入处所不色，指六根，还有色声香味触这11入处所不包括的受想思等心所。比如你听到声音会身体感受，会有分别想法，会有思考，这些都属于法尘。法尘是外入处，是指11入处所不包括的受想思等心所，不能看见的，没有自爱性的法。法尘是意根所感知的对象，包括你现在听到这些文字，看到这些图像，还有很多抽象的概念，你能理解它们的含义，还包括心理活动、逻辑推理、语言表达、决策处理等等等等，这些都是法尘。这些内容就是后来产生唯识宗的基础。之后一直到331经都是一些基础概念，之前都说过，略过。331经，六故念，贪念六尘，念念不忘。332经，覆指遮蔽、掩盖，六覆对六尘可爱，心就会被遮蔽。333经，过去和未来的眼根都是无常的，更何况是现在的眼根。如果多闻圣弟子能这样去观察，就不会贪恋过去的经历，也不期盼未来将能看到什么，对现在的眼根厌离，远离贪爱，为趋向涅槃而修正。六根都是这样。这里说对六根、六尘、六识生厌离，对过去、未来、现在生厌离，很容易被误解成悲观厌世。正确的理解很重要，厌离是放下可爱。根据脑神经科学对正念的研究，如果你每天练习观无常，你的抑郁和焦虑程度都会降低，因为你向外执着抓取的程度会降低，你也会放下对过去的贪恋，也会停止对未来的期盼，连当下的思虑都会放下，你反而会更幸福。这里世尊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自己就能验证。334经，当时世尊跟比丘们说，我现在为你们说法，这部经叫做有因有缘有束缚的经。什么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经呢？眼睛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。什么意思呢？眼睛因业力的因缘而被束缚，因为业力而生眼睛，这里是指受精卵分裂形成胚胎，慢慢长出眼睛。业力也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。什么意思呢？业力因贪爱的因缘而被束缚，贪爱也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。什么意思呢？贪爱因无明的因缘而被束缚，无明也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。什么意思呢？无明因不正思维的因缘而被束缚，不正思维也是有因有缘有束缚的。什么意思呢？不正思维是因眼睛接受色尘有愚痴，才有了不正思维。通常说的都是无明原形，行原识，这个不正思维就是行。这里又说因为不正思维，所以产生无明。无明和不正思维的确可以互生，因为愚痴无明，所以产生了不正思维，这很好理解。因为不正思维又加重了无明，这也很好理解。而愚痴就是无明，由愚痴发起爱欲就是贪爱，贪爱所造作的身口意就是业力。就像这样，比丘们，因为不正思维，所以产生无明；因为无明，所以贪爱；因为贪爱，所以有业力；因为业力，所以有了眼睛。六根都是这样。335经，第一义空也叫圣义空、大空。当时世尊跟比丘们说，我现在为你们讲解第一义空经，你们认真听，好好思考。什么是第一义空经呢？比丘们，眼睛升起时没有来处，灭时也没有去处，
那么眼睛就不是真实的，不是永恒的，升起后又会败坏，有业力，有一手果报，却没有造作者。当这个由因缘所生的五蕴败坏时，又会由因缘所生的新的五蕴相续升起，这只是依照世俗假立的概念，六根都是这样。什么是依照世俗假立的概念呢？就是此有则彼有，无名原形，形原实，等等等等，这完全是大苦的聚集。此无则彼无，无名灭则行灭，行灭则实灭，等等等等，这完全是大苦的熄灭。比丘们，这就是《地义空法经》。这篇挺有意思的，已经很有后期般若的味道了。什么意思呢？每天发生的喜剧、悲剧、生老病死、阴谋、阳谋，这些现象都是有的，但也是空的，没有造作者。什么是没有造作者呢？一切都是镜花水月。你看川普，并没有一个实实在在的川普在那里表演，这只是五蕴暂时聚合在一起，就像这画了一个川普，这只是暂时呈现的，但我们会认为的确有个实实在在的活蹦乱跳的川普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没有贫富贵贱，没有好坏美丑，没有历史，没有国家，甚至没有是非对错，这也只是在世俗意义上做了定义。在这个理论基础之上，就可以建立起即生即佛、立地成佛的理论。因为本来无佛可证，无阿罗汉可成，本来就没有造作者嘛，就谈不上什么佛呀、阿罗汉呀。听起来倒是挺爽的，挺像霸道总裁那样的爽文。我和川普是无二无别的，我和巴菲特就不是两个，他们的钱就是我的钱，想想就开心。生活的逼迫也没有了，还在灵活就业也不成问题了，甚至整个因果缘起都降格为熟地，这就很容易陷入玩空之中，而且会目空一切，觉得老子天下第一，老子就是佛，你们这些俗人怎么跟我比？一旦你接受了这样的思想，那你真的是不怕牺牲，英勇奋斗，沉浸在自己幻想的世界，而且你会相信，就在一刹那间，你已经拯救了地球几万回，应该是在几万个平行宇宙里，什么钢铁侠呀、蜘蛛侠呀，弱爆了，释迦老儿在你面前提血都不配。你是这么普通，却如此自信，这样的影响是在不知不觉中产生的，你自己都发现不了。有段时间，我原来的老板也奇怪，咦，这哥们儿怎么就这么自信？为什么宗教会上瘾？因为你非常自信，你就是天选之子，活在自己的世界中。这就是为什么学着学着，突然就自信心爆棚。当然，这不能说完全是件坏事。但在整个巴利本都没有对应的，真因阿含有篇对应的，在大藏经中，另外还有一篇圣义空经，还有整个般若部都是讲这个。这听起来的确挺有意思的，好像也挑不出什么毛病，挺玄妙的。但这样观修容易出问题。世尊花了大量的精力讲解了缘起，在这里又轻飘飘的贬低了缘起。我只是骗骗你们的，缘起也只是俗谛。这和其他篇的内容一对比，明显不是一个味道。所以我个人认为这篇大概率是后期掺纳进来的。类似这样的内容，大藏经有很多，所以还是要知道教法发展的历史脉络，否则走入误区被困着，轻则几年，重则一辈子都出不来。好，感恩老师，感恩作为阿罗汉，感恩大家花时间听法思维，愿大家走在正确的路上，实实在在得到快乐，真的解脱。有问题到星球，我有问必答。欢迎大家关注公号，你好阿涵，只跟你说不忽悠，可实践的正念冥想，可以解忧，我有阿涵。欢迎点亮转发关注充电，欢迎加入频道会员，把视频传播给更多人，愿您平安吉祥，一切顺利，谢谢。